兄弟们，原来还有独一无二的甲！今天粉丝给我丢了个非常特殊的7级金甲，这个金甲居然没有。原本可以刷出来的 M338轻机枪，结果被突然紧急下架，轻机枪列表也直接没了。但我发现个很奇怪的事，下架之前仓库有的还依然保留在仓库，这不就成了绝版武器？估计多半是回路重造调整再上架。然后这个独一无二的7级金甲，居然是没磁条的金甲，不是这啥情况？7级金甲还有减配的吗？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没磁条的金甲？现在我不仅有绝版 M338，还有7级无磁条金甲，你们觉得两者之间谁更有收藏价值？我是木鱼小龙，咱们下期见。